刚刚大家看过协作平台之后，有没有很简单？有没有哪些地方不满意的？你们都没有，怎么那么好打发？有啊，你们没有发现版型好像没有很多，效果没有很多，对不对？所以如果你需要比较丰富一点的，你可以来试看看我们这个 Mobileye。那我刚有。一开始是不是有跟各位介绍过？哎，它有比较多的范本。第二个，刚刚是不是有大家有遇到一个颜色不太能够改，文字的颜色啊，它可以啊，它也有更多的版面配置。另外呢，它也有提供，现在目前它是 beta 哦，就是说你也不用找网站空间，它就有提供一个空间给你做，哦，可以上传。啊，再来，如果你想要做联络的那个表单。它上面可以直接从主机上寄出去，哎，是完整的。好，那它也有扩充功能，还有我们刚刚虽然有多人即时协同，但是呢，目前新的协作平台没办法回溯，也就是说你改了之后就定了，它没有办法还原，一直还原回去。比如说你昨天改的，那已经编辑完了，你今天看，哇，来不及了，就只好再来。好，那它有。好，那当然它本身是一个单机的，所以呢，你要汇入汇出，我做好了拿给别人也可以。也就是说，Mobileye 它不是多人所谓的分工，而是单一个。好，单一个。那各位呢，我们在电脑上已经都帮大家安装好这个，有没有？你可以点两下。各位呢，你执行了之后，它有新的范本会通知你，那这个我就不用，我就略过就好了。有没有发现可以登录？那最简单方式当然还是请各位就是用社群账号授权，比较快了哈。那如果没有的，你用 email 也可以。那以后呢，这个信箱就是你的登录账号，但是呢，你用信箱它会把密码寄到你这个信箱去，所以你要自己去收信，这样了解？好，那如果呢你已经有账号了，你就直接在这边打进去，是登录也是注册，这样了解？好，那我就等各位一下喽，请你先进去。待会呢，你进去之后，他问你要不要变成中文，那这个中文是简体中文，好，简体中文，那你要用中文也好，用英文也好，都没有关系。各位登录之后，刚刚讲了，就是语言在这边，好，你用英文用中文都没有关系。哎，对了哈，请教一下，各位你要用中文的，还是要简体中文，还是要英文的？看你们了，我都 OK 啊。你们多几块呢？反正等一下也可以改了，好，也可以改哦，只是它预设会那个而已。好，那我就先用英文的，可以吗？哎，因为英文你也看得懂，好，好。那我刚刚讲，如果你不是真心的，请就来这边往下走，往下走，有没有其他辅助工具？哎，如果你觉得我也不确定这个是会不会是你的最爱嘛，你就用这个关键字好吗？好，你就去用这里，一样会收到他的信啊。假设你要用那个，你就会用这种抛弃式信箱，他就会把产生信箱之后，你就去那边收信，好，他就把密码寄到那边也可以。好，那这个部分呢，就麻烦各位了哈。